南国海岛惊现失传已久的神秘拳法，强手对决引发扑朔迷离的师徒奇缘。金刚铁拳威力无穷，势不可挡。武林道义承载中华武术真谛。讲述七武林传奇之铁拳侠义。 2006年夏天的一个傍晚，海口市万绿园的一片草坪上，一群人又像往常一样来到这里练拳。很久以来，这已经成了这个公园一道独特的风景。这套拳打起来缓慢飘逸，但瞬间又强劲有力，很像太极。但实际上，它是一种在武林中隐匿多年的拳法——南无拳。 为首的教练其貌不扬，但是体魄强健，精神矍铄。熟识他的人都管他叫刘师傅，不认识他的人很难看得出他已经有54岁了。向乐部看去。天色正值黄昏，刘师傅怎么也不会想到，就在他全神贯注教拳的时候，一双紧紧盯着他的眼睛。 正在酝酿着一个危险的计划。刘师傅带领徒弟们打完了一套拳，在休息的时候，一个陌生的男子突然走过来搭讪，只说了几句话，刘师傅和他的徒弟们便有了一种不祥的预感。说他你们是练什么拳？你那是曹氏拳。他说我原来练少林拳的，我是练那个抗击打的，从小就是练抗击打的。 那我这个你们看一看，就是拿那个，说你们有徒弟可以了，那徒弟的踢一踢，打我打，那滚板来打一打。全场上所有的人都没有想到，突然冒出来一个自己来找打的人。这个陌生男子究竟是谁？他又有着怎样的目的呢？接下来，陌生男子的举动让大家更加吃惊。然后他就站在那让我们摸他的腿。 他腿硬邦邦的，真的确实很硬。后来他说你不相信，你们来踢我的腿。当时我听了，强调的说，你要准备好啊，你不要踢我，把你脚崴断了。是挺硬的，但是就是跟踢的木头桩子上的感觉是。样子挺拽的，然后就说他练了18年站桩，他说没看过像我们这种拳。 眼前陌生男子的真功夫，确实让刘师傅的弟子们感到有些束手无策。随后，陌生男子竟然向刘师傅发起挑战，这让大家不由得猜测：难道这个陌生男子和刘师傅之间有着什么不为人知的恩怨吗？真的不愿意切磋。哎呀，他都说：“哎呀，我们都是玩这东西嘛，我练拳嘛，可以切磋下的。” 推脱不过的刘师傅，为了探明陌生男子的来意和功夫路数，便和他交上了手。刘师傅万万没想到，陌生男子的招数招招都对准自己的要害，他究竟要干什么呢？他拳很猛，他都是很激烈打我这种感觉嘛。为了保护自己的安全，刘师傅下意识。 使出了南无拳的一个绝招——南无绝地脚。被刘师傅打倒在地的这个男人叫胡建忠，是江苏驻海南商会的会长，经营着海口市最大的一家建材市场。从小酷爱武术，练了一身的本领。他原本和刘师傅素不相识，但从朋友口中得知，万绿园里有一个高手。 生性好斗的胡建忠决定去见识一下。去了以后，看到师傅带着一帮人在那练，穿着这个练功服，动作很慢。我说这个不叫功夫啊！在胡建忠的眼里，
这群人练的功夫简直就是广播体操。经过一番仔细的观察，胡建中决定露一手给他们看看。但他做梦都想不到，自己会被这种看着像广播体操的功夫踢倒在地。这时候腿我发现啊，开不了了，还是那么硬，原来可以绷住，想松开一松很软，但是松不开了，连续疼了几个小时。然而就在自己被踢倒的第五天，一件让他惴惴不安的事情发生了。我说大腿内侧紫青了那么一块，而外侧呢一点伤都没有。这么奇怪的伤势让胡建中的心里开始有些害怕。为了安全起见，他一瘸一拐的又来到广场，想请教刘师傅其中缘由。我想是不是小说里说的什么朱砂掌这里有毒的。大石掌交替的什么是掌啊，铁砂掌。我想这个拳是拳头力大到一定程度了，那就拳头力很强的。这时的胡建中完全被南无拳的威力折服了，而当他偶尔得知了刘成刚另一个身份后，对这一脚的威力就不再有任何疑惑。原来刘师傅名叫刘成光，他只有在业余时间还在公园里面被教拳健身，实际上他是海口特警支队四大队的副大队长，肩负着整个大队擒拿格斗的教学训练任务。他一身的硬功夫让他在学员当中很有威望。除了有一双钢铁般的拳脚，刘成庄抗击打的绝活在警界和武术圈里也早已经威名远扬。这家伙真狠，太狠了。自从1992年刘成庄担任警校教官以来，他一直致力于将南无拳的精髓融入到擒拿格斗教材，开发出了一套更适应于实战的擒拿格斗术。今天学的抓捕技术，我们在教材上才能见到的耍。大家注意看这动作，我是从耍到右面走，师傅走手的内侧盯住这个手腕，就采用了南无拳点法。大家注意看，点到他的要坐下去，我们利用他这个薄弱部位把他拿下。我们特警学什么？如练学什么？要学会抗击打，才能在工作中完成上级交给我们的任务。走走，用力走走，好，走，好，不用去防备了。对，啊，好，啊，停。随着胡建中对刘成庄的神奇武功了解的越来越多，一个念头在他心里悄悄地萌生了。我说总算找到个比较厉害的拳了，我想跟他学一下。胡建中习武多年，功底绝对在一般人之上。然而让胡建中意想不到，刘师傅竟然一口拒绝自己的请求。我就说你的拳很厉害，不用学拳了，你看你的拳很猛。那我就分析啊，他一定是怪我那一天不太礼貌，所以不收了。胡建中早就听说过刘师傅，朋友们口中的刘师傅绝非是一个心胸狭窄之人。那么刘师傅拒绝收自己的真正原因会是什么呢？为了弄清刘师傅拒绝自己的真相，更为了能让刘师傅收自己为徒，
马上就行动起来。每天来提些水。他就曲线救国了，就是把大家这个徒弟们先都打点好了，然后让大家听说好话，主要的目的是这个。他意思我们需要去那个一个大场面，需要去表演，服装交了我们去给钱了，钱都付了，我们刚才谁把他钱付了，当个什么样子啊，那都是戴眼镜，肯定是他。我想人民都是肉长的，迟早啊会感化他。结果呢，这样搞了两个月，他还是没收我。胡建中越来越纳闷，通过自己这段时间和刘师傅的接触，他感觉刘师傅并不反感自己，但为什么迟迟不收自己为徒？其中的缘由究竟是什么呢？就在胡建中百思不解的时候，一起练拳的一个朋友告诉了他关于刘师傅的传奇往事。刘成庄1954年出生在河南洛阳，从小家境贫寒，偶然的机会，他被道教名观上清宫的道长视为心手。南无拳是道教中防身护庙的神秘拳法，只能一对一的单传。当时的施维新是南无拳的唯一继承者。传到传来的时候，就是九代了。60年代正值道教衰败，上清宫只剩下施维新一个人。无奈之下，他违背戒律，将南无拳交给了外人刘成庄。他说道家有句话，就叫做钱粮黄金不买板，失之入口懂之人。8年时间里，刘成庄把21次南无拳打得炉火纯青，其中的一招一式也与他的肢体生命连在了一起，而他也非常传奇的成了南无拳的唯一传人。可这套拳在过去道家都形容为疗伤一套拳。转的动作把那个腹砍掉，所有的每一个动作都要你身体的肉体，甚至包括眼睛都可以练。南无拳让从小瘦弱的刘成庄变得强健。18岁的时候，他参了军，他自己也没有想到，一次配合警方抓逃犯的任务，竟然改变了他一生的命运。100多个人来抢这个逃犯，打死打了20多个人躺下去，那我就把罪犯就带出来了。当时公安局局长就破格把我从部队要下来。在警察岗位上，刘成庄凭借过硬的武功和胆识，破了很多要案大案，经历过无数次生死的考验。一般10个8个两下都干到，这是五六分时间。但是突然有一天，他无意中知道了一件事情，一直很坚毅的心灵仿佛被重重击。那个妇女们讲，那个孩子别哭啊，因为那比较黑嘛，这黑班长来了，黑班长来了，吓孩子，拿我来吓，我看见了。刘成庄万万没有想到，自己在老百姓心目中竟然是这么一个形象。回想自己在过去的工作中，两句话不爽就挥拳动脚，在自己心目中，再凶恶的人都会被自己的拳头征服。而在那一刻，刘成庄对于服这个字仿佛一下有了顿悟。我马上才发现，
很多问题都不是打解决问题的，真的是要去沟通。从此刘成光慢慢地改变了自己的工作方式，他惊奇地发现克制住自己的拳脚，还用攻心战术，同样能收到不错的工作效果，这也让他的亲和力大大的增加。这个转变让他收获到了很多感悟，慢慢的，曾经令他威震四方的南无拳在他的心目中改变了定义。几年前他根据南无拳有利于脏器健康的特点，编排了一套南无养生拳，开始向身边的武术爱好者免费传授。师傅应当是我们行这道拳的时候，他一直都跟我们强调这个事情，就是我们这道拳是强身健体，这锻炼身体是最关键。听完关于刘师傅的故事后，胡建中似乎茅塞顿开，此时的他似乎明白了学习武术的真正含义，无敌的武功不在拳脚上，而是在练功者的心里。这个师傅呢，他不收我为徒，是不是也因为我很像他当年的他？年轻时候，胡建中曾经也是一个血气方刚、好意气用事的人，但是在商海沉浮多年，太多的经历让他意识到，冲动的拳头不是万能的，但有时候还是不能克制自己的冲动。刘成庄的故事使胡建中下定决心，让自己成为一个真正的刘成庄。刘师傅不肯收自己为徒的真正原因，胡建中觉得没有必要再追问了。胡建中有空的时候还是会去拳场，还是乐意为拳友们帮忙。拜师的事情对他来讲仿佛已经变得不重要了。但是一次和刘成庄聊天中，刘成庄突然说出一句话，让胡建中心头猛然一震。你如果真的想学这套拳，我可以教你。这让胡建中既兴奋又疑惑，花了几个月的时间拜师无门，苦苦的心愿却在毫无心理准备的情况下瞬间实现。胡建中觉得这其中一定会有什么不简单的缘由。随后刘师傅讲起了不久前发生的一件事，让胡建中大感意外，同时也让他恍然大悟。原来几天前胡建中下班后又开车去拳场，在公园门口一场车祸挡住了他的路，虽然只是很轻微的剐蹭事件，但是失主双方情绪都很激烈。胡建中上前劝阻，没想到他们的拳头马上挥向了练武练了18年的胡建中，眼看一场恶战就要爆发。我说这样，你们也不要打了，我练了18年的功夫，现在让你们看一看打架是怎么打。然后我让开，抡圆了照身上，连打自己好几拳。那个力度啊，我说我如果打在你们身上，你们肋骨可能断了。胡建中用很憨厚的劝架方式很快平息了冲突，而这一切恰好被来交拳的刘成庄看在眼里。我原来对他印象的感觉，他比较冲动，比较急躁，上去可能会噼啪啦动手，去跟他打架动手，但我没想到他就很温和的这种方式。原来自从胡建中第一次交手，刘成庄就感觉胡建中的武术功底很扎实，具有练拳的好基础，但他的急躁和好胜的性格让刘成庄似乎看到了自己以前的影子。车祸事件中，胡建中在对方无理的情形下克制了自己的拳头，让刘成庄觉得他还是一个冷静有头脑的人。武字是两个字组成的，一个戈字，一个子字。戈是过去一种兵器，子是要静止，都要停止。此时的胡建中终于了解了刘师傅的苦心，他也如愿地成为了刘成庄正式的徒弟，但是他最初想学一门厉害武功的想法早已不复存在，而是和其他拳友们一样，为强健的体魄而每天坚持练拳。这辈子跟着师傅，要把我们这套拳啊
发扬光大，让更多的人身体健康起来。刘成庄每天工作繁忙，执勤和教学任务把他的日程排得很满，但是他每周总能抽出时间义务教拳。越来越多的人都来和刘师傅学拳，在锻炼健康体魄、平和心境的同时，拳友们还积极参与很多大型活动的表演，向更多人展示南无拳优雅与刚劲。因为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心愿，那就是希望南无拳这门濒临失传的武功为更多人所知，也为更多人所爱。20年前断臂之仇，在13岁少年的心里埋下深深仇恨。